不得不，虽然香归香，可是不得不说，你在选战当中是在风暴的最核心，惊涛骇浪、欸。你在当高虹安的发言人，你是怎么走过这一段的、啊？我是不知道我怎么走过这一段，可是我在走过这一段当中。过程当中，我大概捐了五个棺材，因为我就是有点迷信，然后就希望自己可以安全。捐棺材，捐了五个棺材，摆在你家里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是说你是捐那种无名尸的捐棺材？对，就是我就觉得要捐，要做好事，然后就是哇塞！而且你知道，就是棺材一个其实还蛮贵，一个棺材5000块，所以你就知道我光在三个一百多天的选战当中，我花了20000多块去捐棺材。等一下，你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之下？这个我真的不会讲，你们党是怎么样？你们党是政教，捐棺材的事都没有跟我讲。你们党是政教合一了，是不是？是什么状况啊？为什么没有这样子？可是跟就是本党的立场有点不一样，因为本党是要求就是要那个嘛，就是科学。主要是因为就是因为我也觉得就是 每天打开新闻，基本上我们作业是这样，早上大概6点起床，有时星期二、星期三的时候就会看《金周刊》今天出什么。然后大概就会有10条的是，就是不在我们预料之内的新闻，然后我们大概就会选3到4条去回，大概就是6点到早上12点在做这件事情。然后后来因为就是攻击有点太过的多元化，所以我就觉得多元化就是有点担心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自己就是会被榴弹打到，所以就开始捐棺材这样。你看你刚才说捐5副棺材。对啊，有网友真的非常创意，对，就说因为一尸五命，你现在有响应高嘉瑜的号召是不是？对啊，就是因为那个这个打这个论文案，然后就林志坚案，然后一尸五命，所以你就捐了5副棺材。哎、欸，你5副分别是在什么时候捐的？你有指名是不是？也没有特别什么时候，就觉得最近特别的猛的时候，我就会捐了一个。然后主要是就是有听说，哎，这样讲好像也不好。主要是听说就是帮助就是帮助贫穷的人会比较福报来的比较快，所以想说我就是用这个方式这样子。我没想到今天节目开始不到10分钟就已经有好笑的，就已经一尸五命的捐棺，对，捐棺材，捐棺材，我觉得一开始爆点你要换标题了，发言人捐棺材，一尸五命，感觉太不科学了。